香甜美味，拌飯一流。150g 雞腿，飛水5分鐘，沖洗乾淨，抹乾。2湯匙味淋，2湯匙生抽，1湯匙茄汁，1茶匙糖，攪勻，放入膠袋裏邊，醃1個鐘頭，中途翻番。一個不粘鍋，素油，8g 洋葱塊，15g 薄薑片，醃好嘅雞腿，剩低嘅醬汁，200g 蘋果片，蓋好，開中細火，煮25分鐘。15g 乾杞子，蓋好煮多5分鐘，就做好啦，好香啊！